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杜华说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大家可以帮忙点赞哦。这个视频我们来看布伦特福德对战诺丁汉森林。那么这一场比赛的背景，同样的，我们要从这个主客场双方的排名次序去入手。首先看诺丁汉森林，因为它比较焦灼，这个排名上呢是17名啊，现在积分是30分啊，打了33轮比赛。离降级区的莱斯特城29分呢，只有1分之差，所以呢，形势是比较焦灼的。而带着这个焦灼的情绪啊，上一场比赛诺丁汉森林是非常顽强的，在主场赢了布莱顿。布莱顿在本赛季打的也是非常好的，可是诺丁汉森林战胜他。前提背景是布莱顿在面对曼联的足总杯对抗当中呢，有点疲惫了啊，这是强大的背景。那么同样的，这场比赛对战的布伦特福德呢，也有一点点疲惫，原因是因为这个，其实布伦特福德在过去的一些比赛当中打得不错啊，但是由于前面几场比赛输了之后，所以没有能够跟维拉还有这个布莱顿呢做到更好的竞争，毕竟他已经打了33轮啊，所以这场比赛呢依然可能会去争取吧，但是没有太大的抵抗。就如果说诺丁汉森林打得特别强烈的话、强硬的话啊，就没有太多的抵抗，所以这场比赛呢，它是有很大的压力的。比如说这个欧战区的5名、6名呢，其实布伦特福德想要往上面走啊，他要面对热刺啊、利物浦啊、维拉还有布莱顿的竞争，其实是没有自信的，所以可能去尝试吧，也是最后的博弈。如果这一场比赛输了的话，他就不会再挣扎了。那上一场比赛布伦特福德是赢了比赛的，所以依然还有一点点盼头。可是我更期待就是客场的诺丁汉森林呢，因为他的保级压力呢也能够去做一些争取。那么这场比赛依然是看好双方进球的，因为双方都除了这个主客场因素以外，诺丁汉森林在客场也会强硬。那么整场比赛的方向呢，我是看到的是客队+1的方向啊，然后年龄是11岁跟12岁上半场可以上一个大1，然后走地的话呢，全场可以等他的位置降下来，或者是这个沃特升上去的时候去一个大2，然后基本上这场比赛就是这样子啊。下一个视频呢，我们来分析布莱顿对战狼队，谢谢大家。